大家好，我是恒毅研究院的执行院长若冲，预祝恒毅投资水力芳菲多伦多中文歌曲大赛圆满成功。Hello， 大家好，我是品冠。夏天到了，今年夏天，让我们依旧欢聚水立方，在一起再出发。Hello， 大家好，我是2019文化中国水力芳菲全球中文歌曲大赛的铜奖获得者刘雨桐。今年让我们欢聚水立方，在一起。再出发，我是李子婷，我期待你的到来。我叫舒淇，是去年水力芳菲中国歌曲大赛加拿大蒙特利尔赛区评选组的冠军。在一起，再出发。Hello， 我是陈志鹏。又是一年夏日来，今年夏天让我们依旧欢聚水立方。一善游凤强步祝恒毅投资多伦多水立方杯中文歌曲大赛圆满成功。大家好，我是庄思龙。又是一年夏日来，今年夏天让我们依旧欢聚水立方。我叫温子轩，今年十岁。我叫温子欣，今年六岁。在一起，再出发，加油。Hello， 大家好，我是 Alan 苏锦。又是一年夏日来，今年夏天让我们依旧欢聚水立方。大家好，我是加拿大多伦多商贸商会会长杨俊强。让我们在一起，再出发，加油。 Hello， 大家好，我们是凤凰传奇。又是一年夏日来，今年夏日让我们依旧欢聚水立方。我是胡夏，在一起再出发。我是匡图飞，在一起再出发，加油。大家好，我是严威文，在一起再出发。我是成林声乐艺术学校的校长成林，在一起再出发，加油。大家好，我是陈默，你我相约，在一起再出发。大家好，我是刘希君。又是一年夏日来，今年夏天让我们依旧欢聚水立方。大家好，我是多伦多的老华侨邝九星，我今年86岁，多伦多中文歌曲大赛圆满成功。Hello， 大家好，我是王希，在一起再出发。Hello， 大家好，我叫刘月阳，我在去年的水立方杯全球中文歌曲大赛中获得了全球最佳视频创意奖，感谢水立方杯。2021年，让我们在一起再出发。我是英飞琴行总裁甄森宇。祝愿2021年水立方杯多伦多中文歌曲大赛圆满成功，在一起再出发。我叫肖唐华，是这次大赛组委会执行副主席。在此，让我代表多伦多组委会对所有的参赛选手、赞助商、媒体支持和协办单位深表12万分的衷心感谢。